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堂 M 大补贴的小编。那在之前天堂啊事前登录的时候，就有跟大家提到说会有这个事前登录的奖励，那现在终于可以领取咯。那这个事前登录的奖励包括哪些呢？我们先来看一下。第一个就是最重要的天堂 R 的礼物箱，那这个除了龙之钻石1000颗之外，还有几率抽到神级的武器。好，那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最大的重点了哈。那除了这一个之外呢，还有其他的一些奖励，譬如说甘特的印记啊，龙之珍珠哦，最高级的龙之钻石。那最高级的龙之钻石它是给你500个因海萨的祝福哦，那这个是还不错的一个选项哦，它就是给你很多叶子就对了。然后除此之外呢，还有这个潘朵拉的魔法的武器卷轴，还有这个防卷，然后还有龙之钻石5颗战斗强化卷轴，龙之钻石5颗哦，这个是下一个月了哦，它会重复再给，只要你上线累积30小时就会再给。好，那这个第一次的这个奖励呢，现在目前哦已经可以去领取了。那在影片下面呢，我会提供一个连结，你就会连结到这个官方的领取页面。那你只要点我领奖啊，就可以进去到这个冰饭的这个领取页面。好，那在你点过去之后呢，他会要求你去做一个登录的动作。那这边就看你要用什么方式去登录。好，那小编的话就是用 QR code 去登录。那登录之后呢，如果是选国际服的，他这边就会让你选择你的这个国际服的账号，然后选择进去之后呢，在这里上面这边他会要你选择一个选项嘛哈，然后你只要选择这个首月礼包，然后下面这个 ID 记得哦，这个 ID 一定要打对哦。那像小编的 ID 叫做十里坡剑神鞭，好，那我就把它输入一下，十里坡剑神鞭。这边输入完了之后呢，选择我的伺服器，好。那我自己的这个伺服器是在古鲁丁4，所以我就选择古鲁丁4。然后下面这个奖励的这个选项啊，一定也要把它变成中间有一个眼珠子这种感觉。好，那这个这样子的话，就是完成了整个这个设定。然后最后按领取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就是已经有领到这个奖励了。那现在来说，它说要5分钟才会发放到你的这个账号里面嘛，哈，所以大概就等一下。好，然后重点是后面这一句哦，你必须要重新登录才能去领。好，那如果你要确定你有没有领取的话呢，我们回到刚才那个网页之后，点下面有一个查询记录，那一样是用冰饭的方式去登录你的账号，然后登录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系统什么时候发这个奖励给你哦，你来看一下。OK， 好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发放时间呢，我们是在11:13哦，系统有发放这个时间哦给我们到这个 ID 这个角色身上。好，这样的话就表示说这个角色已经是领到了。好，那现在你去打开你的背包啊，记得重登哦，就会拿到这一个箱子。那打开箱子之后才会拿到1000颗的这个龙之钻石哦。好啦，那这个影片分享到这边，祝大家都打到宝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们订阅加分享哦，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